上视频有网友问我，怎么不拍朝鲜的农村呢？因为朝鲜啊是目前为数不多的禁止拍照的国家，你如果想拍照的话，必须征得朝鲜导游的同意，而且朝鲜的农村很少有对外国人开放的，所以关于农村的视频相对较少。还有就是朝鲜对农村的信息设备的管制那是相当严格，比如在朝鲜上网那更是一件相当奢侈的事儿了，网费贵的会让你肉疼，上网贵就贵吧，只要给我来瓶快乐的肥皂水，一切烦恼忧愁都不见。那么很不幸的告诉你，朝鲜是禁止出售可乐的国家。在朝鲜啊，如果私人想拥有一头牛，那是绝对不行的，牛都是归集体所有，所以朝鲜人能吃上牛肉更是一件奢侈的事儿了。不过好在狗肉成了牛肉的替代品，重点是狗肉能吃出牛肉味吗？最后我想说的是啊，哪里都有穷富之分，这个世界本来就是橱窗，好的一面展示出来，坏的一面隐藏，你说